账号发送给你，人家尽快汇给我，我们就省得那么麻烦，对不对？可是你老是我一账号一发给你，你就跟我说啊，等一下或者怎么样，是不是？那我你也知道，那我们房东有时候要收租啊或者怎么样，是不是？那有租客这个钱汇给我们的情况下，对吧？那我也不知道成员实测的进度呢，找到了一个在士林区一个月租金40,500的，看起来很豪华的租屋处。那他的贴文中只有留赖的联系方式啊，所以就想说直接约他们看屋，看看呢是不是真的有这间房子。但他却回复说，哦，前面已经有四组租客预约，所以我们就想说跟他通个话，问一下细节，也带他去避开这个话题。说什么？看屋当天才会给具体位置。哎呦，好像是在隐藏什么。然后我们表明了有想租的意愿，他却要求我们先付2个月的定金。问题来了，原本他破文写月租是40,500，那2个月应该是90,000才对，但他却只要跟我们收30,000。然后他跟我们要身份证，我们也提供了。结果我们传了身份证之后，对方就主动要求跟我们通话了。来这边听一下。你好，你好，你是林先生是吧？对，我这边我太太跟我说的，你这边还有问题。因为他说要签合同，他提供了他的身份证给我，那我就想说，因为签合同应该只要姓名就好了。那我想说，就是如果还要其他比较细节的话，可以见面之后，然后再把那些东西补上。对，因为我们作为屋主的情况下，我们也是想要找一个跟爱奇艺房屋的达成了一个合作，就会很愉快。前面这些情况，我太太都跟你说得很清楚了吧？那现在就是说，今天是准备预付是吧？对，所以我想说先确认一下这些细节。那如果说没问题的话，可能这方面之后就会汇款。没关系，我现在跟你说一个方案，就是说你今天预付的情况下，因为我现在是在新加坡，最快的时间回台的话是要到16号才回去。如果说你今天预付的话，就16号我们到台了，我会第一时间联系您，叫你过来看屋。就是说，如果到时候你看屋满意的话，你的这个定金就作为押金。如果你看屋不满意的情况下，预付的这个定金我们是全额退给你的。您身份证的话，就你确定看屋满意的情况下，就签约的时候你再带着吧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好，这边稍后提供个账户给您。您有网银银行吗？那我可能时间方便的时候我再去做这件事。好，那你大概什么时候方便呢？先今天晚上哦。今天晚上您再哦。对，我今天晚上应该比较方便一点。你们可以先提供账号给我，晚上之前我再方便的时候我再汇款。就是说你现在不方便汇款，对吧？你方便的时候你再和我说，我再提供账户给你，好不好？好 ，OK。OK。喂，林先生是吧？你现在汇款的话，16号才能看屋啊？为什么是要先给，然后16号才能看屋？怎么奇怪？而且他说他在新加坡，然后他口音也不像台湾人啊，怎么奇怪？但是有个什么时间点跟16号同步？一开始的时候说我有排了4组，我排到5月16，我缴钱的时候他还是说就是最快5月16号。所以我没缴钱也是5月16，我缴钱也是5月16。啊，这个人脑袋是有问题啊！现在做诈骗的智商都有问题，是不是？而且最奇怪的点是，他要我们能马上汇款，他才要给我们账户，这是什么狗屁逻辑？于是对方呢就打了第二通电话来。我刚带孩子，现在我就把账户给你，好吧？好，就这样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你这带孩子关我屁事啊！你就给我账户就好了。你到底要不要钱啊？可是有趣的事情来了，我们没有马上汇款，他们就叫我们不要汇款了啊！这是什么奇怪的逻辑？你到底要不要钱啊？你说1个月是45,000，2个月90,000嘛？他明明是90,000，一直跟我要30,000。我的数学老师是阿拉伯老师教的吗？没有，其实阿拉伯老师哦，这只是一个比喻，就是下面一个嘛，比喻。然后隔天我们要汇款呢，对方就跟我们要够多证明表示诚意。哇，这个用意应该很明显的吧？就怕我们是警察来钓鱼的啊。没错，就是钓鱼的，怎么样？我们就是负责诈骗集团的。然后你们看这边还有，怎么晚上要陪林老师饭？你陪林老师饭到底搞我什么事啊？你要不要赚钱啊？好，反正呢，他就又打来了。喂，你好。昨天不是说衣服后面没有衣服的，是吧？对，因为我想说你有账号，那我其实汇过去，你应该就会知道。所以刚那时候发生的事情，然后我回来看的时候，他好像就说那明天再处理一下，然后账号也不见了。对啊，那我们昨天是要陪领导吃饭，然后很着急的，
然后就没有时间。现在是方便付款了没有？你为什么不想？为什么要很急着付款？因为我是随时付，你们账号在，那我付的话，你们那边就会知道说我已经汇款过去。不是，是这样子，因为就是说，我们没有说实时去查询这个汇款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如果说你现在汇款，那肯定是尽快的汇过来，我们是马上处理掉它，就是说知道了你这边汇款过来了，那我们就可以马上去拒绝其他的租客，对不对？那你没有付款过来，我也不敢去拒绝其他租客啊，对不对？万一你到时候说不要呢，或者怎么样呢？是不是？好，了解。嗯，你现在是方便汇款吗？如果方便的话，我就提供账户给你，好吧？好好，可以。好，那我提供给你，您尽快退一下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把后续的一些像拒绝那些租客啊，然后包括房屋的，对，我会资料会统一那个，好不好？好好 ，OK。哎，好 ，OK。前言不对后语，他在讲什么？不是有一个人汇钱给你吗？你怎么可以把他拒绝掉？那我汇钱给你，你会不会也把我拒绝掉啊？当他收到收款账号之后，他把他收回了，但他也没有告诉我说为什么他把他收回。哎，各位啊。最奇怪的来了，怎么有房东要租房子，然后他的收款账号每次给的都不一样，他给完看你不会他就收回，到底在躲什么呢？啊，到底是做了什么亏心事呢？啊，然后他就又打来了，一直打，一直打，一直打，打电话要不要钱？喂，你好，林先生，那你现在退款了没有啊？我带我们会员啊？为什么这么急？那你说什么？我说你们怎么会这么急？我等一下退会啊。你为什么一直在欺骗我们呢？我没有。你为什么一直在欺骗我们呢？啊，诈骗集团被欺骗哪个嘞？你为什么一直欺骗我们？我们做诈骗也很辛苦啊，为什么要欺骗我们的感情？我们好不容易遇到一个傻傻的给了身份证，好像又要汇款的，但是你不会，你为什么欺骗我呢？好，继续。在欺骗你们呢？刚刚我也问你了，你说你现在方便汇款，那你一直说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都感觉你是在，你不是诚心想要租屋哦。可是这样，你们这样很奇怪，为什么一定要就是你们给账号之后，我这么快就要汇款完成？啊，那您的意思就是说，我的账户随时您想付的时候就付，是吗？正常来讲不都这样子吗？就是在您之前，我的账户收到其他人的汇款的话呢，如果说是同样的金额，对不对？那到底是谁的呢？我也不知道是不是你付的啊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不是嘛？你只要核对汇款账号后五码就能知道啦。这个房东是怎样？没有收过钱的，是不是？还是他第一次收钱？还是你这个诈骗集团除了数学不好之外，你笨到连账号都不会用？这个年头做诈骗也是要念点书的、啊。那假设说我注明名字，然后收据上面也会有一些，就是有我账号之类的，这样应该就对得起来了。是啊，对啊，所以说我就跟您说了，我把账号发送给您，您就要尽快汇给我，我们就省得那么麻烦，对不对？可是你老是我一账号一发给你，你就跟我说啊，等一下或者怎么样，是不是？那我你也知道，那我们房东有时候要收租啊或者怎么样，是不是？那有租客这个钱汇给我们的情况下，对吧？那我也不知道是你汇给我的还是其他租客啊，另外的房屋的租客汇给我的，是不是？嗯，对啊，所以说你老是这样子啊，就是说啊，我。账号一发给你，你就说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或者怎么样，对不对？昨天又说啊、你有网银可以转账的，对，可以汇款的。对，那你刚刚又说啊，我正在去汇款，对不对？您有网银来汇款的话，你为什么还要去柜台汇款呢？可是你们那金额也有点怪，因为你那时候抛在上面，抛那个是租金一个月是4万，两个月是9万，但是后来就变3万，这是为什么？就是。我是看到你这么有诚意，想要我们这间房屋，那我们本来就是屋主自租的，对不对？没有中介费，所以说我们的这个租金都是很优惠的，你知道吗？你让你回答问题耶，你去可以去对比一下，对不对？外面有中介介绍的房屋，那租金相对来说就是比较高，所以说我在每天都有很多租客在问啊，在向我们咨询。然后我不可能因为说你一个人一直这样子拖住他们，我也不敢接受他们，也不敢拒绝他们，没有给我一个明确的回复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现在是要不要汇款？如果说不要，那没关系，对吧？你们这个账号确实是你们的吗？我昨天印象中好像那个账号的号码好像跟昨天给的那个不太一样。账号如果不是我的，我把你的定金给别人收去吗？可能吗？对不对？那到时候我是要面临的，如果说。
到时候看屋不满意的话，你这个定金我是要退还给你，我自己掏腰包再还给再给你吗？是不是？这不可能的，肯定是我们自己的账户啊，怎么可能会是别人的呢？好，那您现在可以给我那个租屋的那个详细地址吗？可以啊，你现在自己的想法是怎么样？你可以跟我说，都没有关系，我们都可以协商。那你们先把详细地址给我，那如果 OK 的话，我就应该就会吧。所以说，就是说我这边详细地址提供给你，然后你就汇款，是吗？对，好的好的，那我这边提供给你，好不好？好。哎，后来真的提供地址哎，那我们就去看一下是不是真的这个地址吧。好，我们来到他给的地址，台北市士林区中一街90号16楼。哎，这边的房子看起来不像有16楼啊，这根本就是诈骗吧？也就是说，我3万块汇了，一定拿不回来。那汇了，他可能就直接封锁我们了。所以，我们还是先来问一下受害者，再决定后续怎么处理吧。现在还是学生。对。方便问几年级吗？我很好奇。现在大3。那你呢？我硕士。你现在被骗多少？总共就是38000。你怎么确定你被骗？我原本付完定金，然后他后续也跟我在确认时间什么，我都觉得还很正常。那一天晚上半夜，然后突然看到就是那个诈骗的人。跟我说对不起，他被人胁迫在柬埔寨工作，然后他在做诈骗，反正就是告诉我说我这个是被骗，叫我赶快去报警。你是已经看完房子很喜欢才汇定金，还是根本没看过？我没有实体看过，因为他那时候就是说有人先汇定金，他可以优先去看那间房子。现在租房子到底是不是在看房前就要先付定金，这是正常的吗？通常我们觉得当然是显然是异常。一般来讲，你给付2个月的押金，那个跟定金是一样的道理，那等同就是说你已经要签约了，嗯，或者你是给了钱之后，等于就是已经签约了，就是签约了才会给2个月的押金。对，因为在过程中他有说，就是为了互相保障，他说我们互传身份证。你自己觉得他有没有可能是无辜的，才告诉你说可以去报案？我自己是觉得有，可是很多人说我太善良。我觉得是没有啊。为什么？江湘是嘲讽了。哦，你觉得他嘲讽？你有跟他通过电话吗？没有没有。你通过电话，爱没见过面，爱没看过房子，那就汇款给他。哎、欸，那个，我们上加一些。我们后来都会在图片按怒，然后有很多像学生的人，就是有跑来问我说，哎、欸，你们按怒是不是这个有异常？本来都是也有打算要跟他们租房子，只是幸好他们有看到我们几个在那边一直狂按怒。对，我觉得大家都要用行动防止更多人受害，所有人都需要知道真相。拿不到手机号码。对，这里有个辨别方法，就是你看到贴文下面就是只有提供 LINE 账号，他没有写他的手机的时候，就要先注意到。然后尤其那个 LINE 账号，通常都是前面有几个英文字母，后面有3-4-5个数字。就是那个网友推测说是由那种自动生产账号的机器做出来的，然后他都会一开始跟你说你排到可能第6、第7，然后假装那个房子很抢手。补充一句说，现在有另外一组客人，就是想要先付2个月的定金，优先排第社会看房，就是引导你付钱给他了。这个跟我们状况一样。对，他都会说哦，可是因为这个想要预付定金的这个人，他养了太多的宠物，所以我还在考虑要不要让他先租。就是去营造一个这个物件很抢手了啊，已经好多人在排队了。那、我觉得我跟你比较投缘，我怕尬一点。我想先保留给你。哎、欸，这个就是之前会员片讲的创造情境，这是诈骗集团惯用手法。然后通常那个他拍的照片都会装潢得还不错，就是让人家很想要租。可是其实你去仔细看，它里面有些照片，比如说插座的地方不是台湾的规格，而是中国大陆的那个规格。可是应该一般人就没有人会一直放大。哦，细节就可以发现说他的那间房子根本不在台湾。有些开始不会关了，可是他会好像用他们
还有就是现在他们还会假借真实房东的头贴跟姓名，就是冒用别人的名义啊。然后就是在贴文当中，你一定要特别去留意那个表情符号那里，因为他当他把贴文留言关掉的时候，大家没有办法留言提醒你，我们只能按那个怒。如果你发现有至少一个怒，我觉得你最好就会小心。再麻烦大家提醒身边的亲友，避免他们遇到租屋诈骗。我们是有报警，然后警察跟我们讲，他说通常还没给我们账号之前，他们会先准备人去可能 ATM 旁边还是哪里旁边，就是你会过去，他们马上领走，然后过几分钟去报警，他们可能已经领走钱了。那跟我猜的一样，因为我们那一间一个月租金4万5，两个月是9万，所以理论上来说我应该要汇9万，但他就说3万。那因为跨行 ATM 好像是3万的上限，我印象中单笔，所以有可能就是因为这样子，对方才跟我们说会3万9。这个是诈骗集团 SOP 啊，就是水房跟车手之间他们一定会有联系啊，他们就是要确保一件事情，因为如果我钱汇进去，我领不出来，就白骗了嘛，所以我一定要确保，就是我一定是在最短的时间内钱进钱出，我这样才拿到手。这就是他们那么急的原因。那你既然都汇完款了，你不会一直急着要他带你看那间房子吗？因为我那时候好像是礼拜五。礼拜六或礼拜日，其实蛮快的。然后他什么时候告诉你说我是诈骗？当天的半夜就跟我讲。那你什么时候去报案的？我看到我马上就去报案。那现在进度就是才刚报案而已。当天报案，然后一直到现在就还没有后续。学生现在找房子很难找，所以就是通常会有要赶快抢的那种。就像像他们那样，他们到底是躲去柬埔寨，还是真的被骗去柬埔寨，我们不得而知。但他们人都在柬埔寨，其实我们拿他没办法。说真的，今天你们不讲，谁会知道来这一套？很感谢你们，非常有爱。因为我是社会系，然后我知道社会结构就是很难去改变。但需要你们这样的人去缓慢的推动，一点一点的推动。就是有时候大人不会跟你讲，这有些时候推动社会的改变需要很多人的牺牲，而有时候你刚好就是那个被牺牲的人。但我觉得你们被牺牲，你们还愿意继续站出来提醒别人，这是我觉得很敬佩的事情。当然，回过头来，我们的国家却没有办法保障到我们一个最基本住的需求。可是我觉得，如果政府方面没有办法很及时的去协助这个受害者的话，那个受害者如果真的急需要用钱，然后他又会觉得哦，当诈骗集团很容易，然后警察都抓不到，他很有可能就是会开始考虑说我要去当诈骗，因为都会觉得哦，反正抓不到，台湾警察都抓不到。确实啊，这就是台湾社会的现况嘛，有一些人是被骗完钱之后，那既然我钱都被骗了，那怎么赚快钱？那还是刑法上写的那些。而且警察也很明确的跟我们说 ，FB 他们管不到，就是要放弃，就是放弃啊，就是说反正他们管不到。两位真的辛苦了，但是台湾现况就是这样，我们只能用我们自媒体的力量去提醒大家，请政府不会帮我们改变。有些社团我们推测有可能是他们诈骗集团自己办的租屋社团，因为像那个网友他想要发提醒大家的文，结果没有被审核通过。哪些社团？可是他只有10条一个。那是哪一个？不然这样好了，我们这支影片上架后，麻烦各大网友把这支影片贴到各大租屋处、各个社团，看哪些被挡住。对，好不好？就是用群众的力量，因为我们每个人的力量都有限。我找到那个社团，它叫做新北租屋大小事。哎呦。